这台奔驰车主自从更换了前仰角、前轮轴承之后，噩梦就开始了。接着 ABS 灯开始报警，方向助力开始变重，变速箱开始锁档，然后他又接着更换了刹车盘子、刹车片，还有这个前减震器，还有前面的 ABS 传感器，问题还是一样的。没办法，他又开到4S店去，4S店停下来一看，好家伙，这肉都被别人吃光了，剩下骨头了。然后一顿操作婉拒了，车主没办法到我这来了啊！我看我这里是不是车主的终点站啊？对，你就是接盘侠。兄弟们，他的问题蛮奇怪啊！你打到它是不会亮的，开起来有点数字就会亮啊。亮了，来了吧？亮了。说这个问题让车主很头疼啊！只要 ABS 灯亮了，这个方向盘就变重了。我们现在用电脑读取那个4个轮子的转速啊。看哪个轮子没有转速啊，就哪个是轮子的问题。完了，4个轮子都有转速，怪不得别人不愿意接条稿的。你这就来判断了吗？你给我看了一下啊，我把速度跑快点，看这个数据会有没有变化啊？好，亮灯了，超过40几码就亮灯了。数据有没有变化？大概差不多。数据没啥区别吗？没有。我们现在读取了故障码，报的是前左轮有问题，前左轮也有数据输出，为什么报它？肯定是传感器拿的没按到位吧？我们现在把它拆开检查一遍啊。你一拆就是个小问题。应该是吧？我本来只想把传感器拆来看一眼的，但是我看到这里搞瘪了，我把整个拆来看一眼检查吧。哎呀，怎么这么紧呢？咋这紧呢？哎呀，好难进啊，好难出啊！嘿嘿嘿嘿，舒服的很。咋又装上了啊？翻车了？没有，车看的都是新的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别人都不愿意接手这个车了，因为都换了新的，是拿得下手的。所以说我再试一下这个车的高速，看数据怎么样。上2环试一下。严谨是吧？你不能随便乱换件了是吧？都是换的新的。高速也有啊，为什么数据不对呢？哎，奇怪的码表为什么不动啊？迈速表？哎，真的？可能这个引起的吧。头都搞大了啊！通过一番分析，这问题肯定还是出在这个换件的基础上面。我们先把那个传感器拆下来啊，因为传感器简单一点点。如果现在拆这个轴头的话，先把它搞下来，肯定会拆坏，肯定会赔钱啊！一步一步来，就是最小的问题解决起。传感器拆了，这是看的是好像是换的正常的，等下量一下数字，一般情况这是不会有问题的。现在把那个前轮轴承拆了，这轴刚才拉不下来，然后我现在用拉把把它拉下来，这是有风险的啊！如果把它拆坏了之后不是个问题，那我要赔给他。所以说这就是别人不愿意修的原因。这么清楚？这工具是多大力量你知道？怎么这么多杂质啊？不是这玩意影响信号吧？这会影响传感度的。它这个传感器感应信号是根据上面磁圈这样来感应的，这磁感应的。上面有这个杂质会不会有影响啊？而且平时这个东西是很滑溜、很顺畅就可以拿出来的，这上面全是印子，这里一道一道梗的，所以说轴承就是不顺畅。这里还有一个痕迹是可能用砂轮机切的引起的吧？很有可能这个东西就是因为那个施工不当影响。你看到没有？这个磁圈上面还有摩擦的痕迹，还擦这个铁板的，这铁板上面还有痕迹，铁板是这会是凹凸品。我们现在要把它卫生全部做干净啊，把那个凸点给它全部还原了。这黄油真干净，不要浪费了。别人的油你也留着，我等还用它车上。这拱这么厉害，难道看不见吗？全是脏东西，不卫生也不做一下。用双面胶给它搞了个防尘的。润滑也好近一点了。
兄弟们又翻车了，兄弟们，卫生做了不行了，一样的，涛声依旧。当然我经过对比啊，感这个磁场没有我这个刚刚拿回来一个磁场强，这修车也是有风险的，修不好再赔个走头给别人了。装上不会又翻车吧？应该是不会的，我感觉我这拿的比他的那个好一点了，这牌子比他好一点了的，里面的油都感觉是那个点，绿一点，做工好一点。装嘛装，新的嘛，怎么坏的？我觉得你判断的这个不对，怎么呢？因为它本来就是新的呀，换的呀。新的不一定是好的呀，理不懂配件之间的水深得很。Later， 又翻车了，兄弟们啊！装上不会又翻车吧？应该是不会的。你干嘛啊？小度，小度，小度，小度。小度。3 days later， 兄弟们，这台车经过一番折腾，搞好了啊！但是我一点都开心不起来啊！什么原因呢？经过我的分析啊，这台车的故障看似非常复杂，其实到最后都是很简单的小问题，只是把这个问题找出来有点费事而已。就是它的原因一条小小的线引起的啊，折腾了马国外面的修理厂啊，还有什么 S 店呐、到处折腾呐。其原因，第一个就是配件参差不齐，第二个就是安装人员不认真、太马虎造成的。所以说，这个故障可以称为是人为造成的故障。人为的故障是最难修、最难判断的。刚开始宝马报的前主人的故障，就主要是因为这个插头接触不良引起的。我们把全部处理之后，还是继续宝马。这不是右前的吗？后来是经过一番千辛万苦找，才是右前的出了问题。兄弟们啊，这新的啊，新的还有问题。所以说嘛，这个配件就省头大嘛。走，试车，体验一下快乐感、喜悦感、成功感。兄弟们，灯不亮了啊，速度也能跑起来了啊，开得贼舒服了啊。兄弟们，这个修车呀、生活啊，还有这我们拍视频制作不易啊，兄弟们多多关注吧，兄弟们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们前进的动力啊。这期就到这了，谢谢兄弟们啊。